症状的患者，或者说是传染者。你看，在河南安阳市就有一位这个鲁某某，他没有症状。 但是他的家人却传染了。武汉肺炎持续延烧，大陆疫情出现零星无症状的感染个案。一名鲁姓女子10号从武汉返回河南老家过年，19天都没有发病，但她的5名亲友都相继被确诊无症状，却有感染力。这个病毒有一点流感化了，就是这个病毒的行为呢，开始比较像流感病毒，就是潜伏期可以相当短，也可以拉得长啊。 然后呢，它可以有比较无症状的人，或者轻症的人，而且都具有感染性。那如果真的是这样子的话呢，这个病毒是很难防治的。无症状恐怕会扩散更快，无症状感染者可能出现轻微的咳嗽、沙哑跟倦怠，但因为只是轻微改变，可能不容易被发现。专家就提醒，如果没有谨慎防疫，加上最近的气温巨降，恐怕更危险。这个疫情跟 SARS 不一样哈，国外的判断呢是4、5月会到高峰。 然后6、7月会慢慢降下来啊，这是一种判断了哈。那中国大陆也有人判断说，很快就会降下来啊，所以目前大部分专家的说法是不会那么快降下来。无症状无法靠体温监测，新型的冠状病毒轻症者多，又出现无症状的感染病例，就怕会增加防疫难度。3新闻黄新成、李慧台报道。